前两天受天气的影响啊，北京冬奥会相关的赛事进行了延期调整。在冬奥会所有比赛项目中，雪上项目占到了60%，跳台滑雪、高山滑雪等等都极具速度跟技巧。气象对运动员的影响很大呀。在北京冬奥会上，百米级、分钟级的气象系统确保了赛事的顺利进行。那么这些赛事背后的高科技产品是如何来监测天气的呢？今天咱们就跟大伙儿一起揭秘一下啊，北京冬奥会上的这些个气象卫士。北京冬奥会是冬奥会历史上首次在大陆性季风气候带举办，对气象服务保障的要求十分严苛。雪上竞赛场馆大多处在地形复杂的山区，易发生雨、雪、雾等自然现象，使赛场能见度降低。为此，科研人员首次将毫米波云雷达使用到了冬奥会赛场。冬奥会里边雪下雨下雪，对于雪橇、滑雪等赛事呢，都会有极大的影响，像路都看不清楚了，对于运动员的安全绝对是个极大的隐患。毫米波云雷达它能够通过天气目标反射回来的这个信号的强弱呢，能够判断出当前是否有雪。毫米波云雷达是目前实现云精细化探测最有效的装备，从2014年开始，它就在延庆和张家口赛区上岗。它通过分析云的含水量、空间位置、形状、尺寸等信息，对低云、大雾等低能见度天气实时监测，提供预警。通过连续24小时获取现场周边的一些天气的这个回波信号，像云啊、雾啊这种极弱的天气目标也能够进行探测，能够实时监测周边的云雪。除了气候环境和能见度，冬奥赛场上还有一个重要的影响因素，就是风。对户外冰雪运动来说，风是影响很多项目的关键因素。在国家跳台滑雪中心场馆四周建设了多个测风自动气象站，跳台滑道上也安装超声风传感器，对风向、风速进行精准测量。自动气象站呢，它是可以实现一个秒级的实时观测，每秒再采集一次数据，然后呢通过这个我们内置的采集器进行数据的存储，然后再通过 4G 网络传回这个我们的气象保障中心，根据数据来判断这个赛事是否可以顺利进行。一秒提取一个风向风速数据，一分钟打包上传一次，最终可以呈现每分钟60个风向风速记录，实现秒级风监测预报。除了自动气象站，本届冬奥会还使用了风扩线雷达，能连续实时的探测距地面以上150米到6000米高度范围内大气的风速和风向，每6分钟为赛区提供一组实时的风场数据，为气象部门进行高山滑雪场、跳台滑雪等项目计算雪道间纵风、横风的方向和大小提供数据服务。